재 <목소리가> 伯父，伯母。 我本想寻一德高望重之人作为媒人登门提亲，无奈实在没有寻到合适人选，只能亲自来。按照古礼，求娶公主，彩礼应包含羊、马、牛等各种牲畜。无奈现在我实在没有办法搞到这些东西送到府上，所以礼数不周，还望二老啊能够见谅。 外面这些东西，伯父，您是觉得还缺什么？我立刻找人补上。不不不，不用不用。啊啊，呃，那个庭州啊，你大老远跑来挺辛苦的，要不先喝会茶，我跟微微给你们做点吃的啊。哎、啊，劳驾伯母了。 说的这些我都想过，我相信他不会的。跟他在一起的点点滴滴，都让我知道，他对我是真心的。即使以后他恢复了记忆，这段经历也是真实存在过的。所以，你担心的事情不会发生，放心吧。 你想娶我女儿？要说呢，你的财力、相貌、诚心、人品，我都不怀疑。但是，你们上次闹分手，微微哭得很伤心，我真不放心把女儿交给你。啊，都是我的错。身为男人，不能让自己的女人流泪。 晚辈谨记在心。要说结婚，你是演员，会受到很多的影响。那你怎么保证不被外界左右？嗯？伯父，稍等片刻。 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称。明威，你是我永远的公主。我已昭告天下，不论外界如何评头论足，我娶公主，心意已决，绝不受任何事情左右。好啊，这个女婿我认定。 嗯。啊。哎，这这,这，多谢岳父大人。哎呀，以后就是一家人了，不用这么客气，啊。哈,哈，